一些自己的感情世界。不会特别，我们还是蛮保护彼此的。就有些账面上的。账面上，账面上，这个不太会去聊。所以豆花，你原本跟小雅不熟吗？你们不都831的眷属？我没有遇过，都没有遇过，没有遇过，都没有私下一起出去玩这样，就是没有哎，就是这部戏才第一次碰到他。手里手里，没事啊，没错吧？我真的不知道。这样讲很丢脸，我真的不知道九里是什么，每日一句吗？就是好朋友，很好朋友啊，我跟大家真的都蛮好。嗨，因为我真的认定就是好朋友啊，就是因为你说升格啊，这个我不知道哎，就是大家我都是。因为尤其对女生，我也很像他们的男朋友，或者他们很像我的男朋友，其实关系就还蛮，就真的是很友好，因为我比较会不太会去区分。你搞得我好乱。张亚跟阿便还好吗？蛮好的，蛮好的，就还不错。他会来探班吗？应该不太可能。那如果他突然杀到片场，怎么可能？我就发了。私底下应该还蛮爱撒娇的，对，但是荧幕形象还好。人家都大方承认了，为什么你不能？你有偶像包袱吗？你去问他，你们去问他。多年了，多年了。没有，没有点头。点什么？这里蛮难的。这很难吗？这不难。很难呢。要去他家了吗？你的包袱到底在哪里？我的包袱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哎，就是很蛮好看啊。下次给你们好的回答。现在先让我想一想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理解一下。你参考一下强力啊。哦，好。你有责任吗？对啊，我就一直没关系啊，我就 OK 啊，没关系，我又没有干嘛。但他们可能就真的是好朋友，大家就不要再对。你不是问一下那个阿店到底？我也不太清楚。